阿文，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很多人都说大厂近几年各种裁员内卷然后一方面呢，其实很多年轻人还是想要把大厂作为职业的起点。所以今天我们想聊一聊大家都非常关心的一个话题，就是如何进大厂，而且我们会把校招和社招彻底分开，因为这是两套完全不同的游戏规则。今天这期内容呢，我们会先打破几个大家常见的大厂求职的误区，然后分享出我们各自的求职经验，最后我们会给出想进大厂该如何准备，干货满满，建议先点赞收藏。对，但是无论哪条路呢，我们俩的核心观点就是一个：进大厂不是什么玄学，它是一门技术活，好活当赏。那现在正式进入话题哈，咱们先来破3个大的求职心魔。第一个呢，很多人觉得不是985、211，简历就是垃圾桶见了。这个倒不是绝对的误区，只能说一半一半，因为其实大厂的招聘逻辑还是要去筛选学习能力强的人，尤其是校招。因为如果是校招的话，大概率你是一张白纸嘛，对吧？然后你可能整个的工作经验会比较少。对，所以学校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筛选器，来去筛选那些学习能力强的人。但是含金量高的实习或者项目经验，或者是一些竞赛的一些成绩，也是重要的一个筛选依据。对。那校招的时候的话，学历确实是敲门砖了。但是呢，当你工作有一些经验了之后呢，那其实上一份的工作的项目含金量和你的个人产出，才是比学历或者学校更有利的新的敲门砖。社招入场的时候，核心逻辑的话，其实还是你的岗位匹配度和你的解决问题的能力。就大家重点只关心你上一份工作做了什么项目，解决了多大量级的问题，带来了什么样的增长。第二个误区呢，就是没大厂对口的实习，进大厂根本就没戏。对于应届生来说，有大厂的实习经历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加分项，因为如果有对应的实习经历的话，可以帮助 HR 和面试官来去判断说你这个同学的经历是不是与这个岗位是匹配的。毕竟公司招人，他还是为了招，尤其正式员工，他毕竟还是为了来干活的，对。但它不是唯一的一个路径，因为更关键的是你需要去向面试官去证明你是具备对应的一个品质的、对应的潜力和能力的。比如说你没有在大厂实习过，但是你曾经运营过一个上万粉丝的一个账号，然后呢，你也并且能够清晰复盘你的增长的策略和数据的分析的一个逻辑。或者你是一个在校学生，但是你做过一些开源的项目，然后并且在这个项目中有一些比较着重的贡献，那其实也是能够证明你的自身的一些技术的一些能力的。我觉得放大闪光点是很重要的。阿文讲了那个校招的情况，那我讲一下社招的情况。社招的话，我就拿我自己来现身说法吧。就是我进大厂之前呢，是在韩企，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韩企有一个叫 Never 的公司，我就在它的分公司里面。你说它算不算大厂呢？在韩国应该算的，但是在国内的话，其实认知里面可能不算。所以我能跳进这个福报厂的话，关键还是因为我觉得业务内容的匹配度极高。就是如果一开始进不了国内的大厂，我觉得可以先确定一下目标的大厂的岗位，就是根据这个岗位去一家业务匹配度很高的中型的公司，也算是一条非常不错的曲线救国的路径吧。第3个误区，觉得我专业不对口，那我是不是就没有进大厂的机会啦？这个倒是一个比较大的误区，因为专业不对口其实恰恰是互联网的一个常态。我曾经见过学机械的人成为了非常棒的一个产品经理，然后也有去学生物的同学去做这个很高级的数据科学家，然后这里边核心不是你的专业名称，而是你能否快速构建起一个知识框架和相关的这个项目经验。比如说你想转行去做运营的话，那你是否是了解说 AAR 模型，是否能够去分析出来某个爆款活动背后的运营逻辑，然后是否能够亲手去做一个简单的一个策划案，这些都是可习得的能力，而且这些我觉得比一个你是学什么专业的要重要得多。这个问题的话，关于社交的部分，我也用我自己的举个实例吧。就是我留学的时候呢，我的专业是那个对外韩国语教育，然后呢，我在大厂的岗位是客诉舆情的运营。就这个岗位的话，和对外韩国语教育，你觉得有相关吗？完全不像，那可是完全没有关系。教育用户不敢。所以呢，我们就是对于你看，我完全没有那个对口，对不对？但是我这个鲜活的人，我确实也拿到了大厂的 offer， 所以这个东西
真实打破这个传言。我觉得还是关键说在于你的那个岗位匹配的程度了。在求职的路上呢，我和阿文其实走了完全不同的道路。阿文呢是一个超强的规划派，而我呢就比较偏贵人散修派。但是呢，我们俩都拿到了大厂的 offer， 所以阿文，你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到底是怎么规划的嘞？我是从大3开始，其实就开始准备就业的一些事情了。那个时候还是人人网的时代，那个时候微信其实也才刚刚开始，对。然后整个互联网其实还是一个很新兴的行业，对。然后求职的第一步的话，其实我是会去主动获取一些信息的。当时我其实就混迹于各种的行业论坛啊、公众号这些，比如说3节课啊、人人都是产品经理啊、石湖咖啡这些，其实我去看了大量的这样的一些文章和内容吧，去学习说了解说互联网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然后大概都有哪些的职业和职位，然后他们都需要什么样的能力，然后呢去提前去找对应的一些实习的岗位，去尝试着去试试说，我到底对这个岗位是不是方向是不是一个感兴趣的，然后并且我是不是能够有对应的能力在这个方向上去继续做下去。对，我是觉得找实习是一种试错成本非常低的方式。这都是你的来时路啊。对，就你刚刚说的吧，我100%的非常同意你说那个主动获取信息的重要性。因为其实大家就你说你大3的时候就开始嘛，所以我就觉得千万不能等着辅导员啊、学长学姐来被动去告知你一些什么信息，一定要主动出击。第二点就是职业发展其实要有规划的。我当时是做了几年产品经理之后，对互联网行业和产品经理这个职位其实是有一定认知之后，我当时是觉得整个数据分析和这个大数据方向是未来会非常吃香的。对，所以我是决定去脱产，去攻读了这个莫纳什的一个数据科学的这样的一个硕士学位。对，然后这样的话是既能够提升我的一个学历，然后又能获得一个海外的视角。其实对于后续我的职业的发展其实有很大帮助的。我感觉我看到了你对未来趋势的分析能力。先跪了，先抱大腿，感觉很有眼光。就是还有吗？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投资自己吧。对，我研究生毕业之后，其实求职都是比较定向的求职。一个是我会花钱去找前辈去做一些简历的咨询，对，然后去优化简历中的一些表达方式。其实这种的话，你只要做个1次到2次，你就知道了整个简历编写的底层逻辑了。对，然后这钱花的值。对，你在之后的话，你自己在编写简历的时候，你就会很游刃有余。有难有余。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会去提前跟猎头去沟通 GD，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就是你要去提前去了解一下这个岗位的具体内容，然后去基于这个公司，然后去找一找你自己的人脉，找一找是不是有之前的一些同事或者一些前辈在对应公司的岗位去做类似的事情，然后去做一些背调。因为其实 GD 的描述会比较的虚吧，最好还是能够去找到相关的人员去问一问，顺便去背调一下整个团队的情况，避免跳到坑里。毕竟知己知彼才能百战不殆嘛。好活当赏。那你呢？其实我还挺好奇你这个贵人散修流是怎么个流法？在讲我的这个之前呢，我先特别认可一下阿文的这个规划派，因为我觉得规划派确实是对抗不确定性的力量感会更强。就是我的贵人散修是怎么回事呢？首先我觉得先跟大家汇报一下我的职业履历吧。就是我是毕业之后呢，先进了事业单位，然后去了外企，然后再进了大厂。人家都是从大厂出去外企，然后去外企之后考公上岸，然后进入到这个国央企，你这个是最强逆行者呀。人生嘛，有非常多的不同的可能性，所以我就是那个比较逆向的人。那请大家把最强逆行者打在公屏上。就是这么的勇。然后我从事业单位就是出来了之后，就我会明确我的目标。首先我的目标就很简单，我要用韩语，然后我要留在本地，我要进还不错的企业，就有点名头的。所以我就研究了一下现在的市场，我发现就是 Never 就非常的合适。好巧不巧，面试就过了，就进去了。所以我在我从 Never 准备去换工作的时候呢，我就重新就是又梳理了一下我自己的重点的需求，因为我觉得人发掘自己的需求是最重要的。然后呢，我就发现我那会儿的需求是持续的，我想在互联网行业，然后呢，但是我想换城市了，但是呢，我想找一个有食堂的公司。对，就是
找食堂这么的朴素的需求哈，所以我就最终呢就锁定了大厂。但是你说咱也不敢那么有自信说，哎，我能想进我就能进，对吧？所以怎么办呢？我那会儿的话，首先当然我不可能直接放弃这个目标的，就是我当时在确定了这个目标之后呢，我就开始拆解这个任务了，就是我得想想应该要通过什么样子的步骤，什么样的方法来完成这样子的任务。我的核心的解决办法的话就是5个字，找正确的人。也就是主动的去寻找人脉和信息啊。就比如说我想进阿里了，所以我就开始搜索，哎，我周边有没有朋友是阿里内部的同学，然后我就或者是你其实也可以就是在网上去找一找，很多的。之后呢，就是去问一下有没有认识相关岗位的人脉啊，然后你了解到人脉之后呢，你就去询问你的业务的前辈，你说比如业务框架、业务痛点、团队的现况啊，厂里面喜欢什么样的面试者呀，老板的风格是什么样子的呀。所以就我面试的时候，我就不仅是讲了我在 Endeavor 做了些什么事情，我还跟他们主动讲了是我剖析了一下我这个人我是如何去适配你们这个岗位的，然后呢我还去说了一下我对现在我面试的这个平台的一些理解和看法，以及现在业务的痛点我是想了哪些什么样的解决方案。因为我看 JD 上面的话是写了，就是我的软性能力的话，它其实是很明显的要那个逻辑思维和沟通表达能力的，所以我就想说，那我就尝试去展示这个能力。因为比较软性的需求你没有办法量化的，所以你就只能通过非常顺畅的沟通去展示给他。还有一个点是我当时的 JD 上面其实要求那个 circle 的能力，但是我没有，怎么办呢？马上去找老师，马上找老师教我circle，现学现卖。对。你这个找贵人的这个方式，其实跟我的规划派里面的这个前期调研其实是有点异曲同工的。英雄所见略同嘛，就大道都是一样的真理啊。就是我觉得社招的核心的话，还是就是你要表现出来说，我不是一个来接受你们考核的候选者，我是一个可以给你们解决老问题、带来新视角的一个潜在的合作方。就那种自信啊和你的专业的那种感觉你要给到他。还有就是如果真的找不到对应的人脉，对吧，就是其实也可以上网去找啦，只要7个人你肯定能找得到那个对应的人的。麦麦对，然后你就问他，姐妹，你这个岗位需要什么样的能力呀？你可以帮我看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吗？我那个请你吃饭啊，对吧？他中国人帮助中国人。那么屏幕前的你是什么流派呢？欢迎投票或评论区互动哦，加入我们规划派吧。我们走了完全不同的路，但都拿到了大厂的门票。能进大厂呢，肯定还是有各自的独到之处的。接下来呢，我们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各自的求职技巧吧。求职技巧，那你先来。那我大规划派核心肯定是提前去做规划嘛。首先呢是可以去招聘网站，去找到你以前的岗位，去找10个这样的岗位的一个 GD， 然后把里面的一个任职要求全部列出来，找到最高频的硬核的技能，比如说 Python 啊、数据分析、Circle 这种的技能，然后比如或者是软性的技能，比如说是跨部门沟通、项目管理这样的一些软性的技能，然后针对这些软性技能呢，去通过一些自学或者是做项目、参加线上课程等等吧的方式去系统性的去提升这些能力。其次的话是要着重的去优化简历。简历是敲门砖，能把自己做过的项目做了什么、为什么做以及结果如何这3个点能够简明扼要的讲清楚，其实是大厂非常看重的能力。在简历的内容撰写上来讲，我是推荐使用 STAR 法则的，去尽量量化你成果。比如说你做了一个项目，可以去提升20%的一个转化率，或者是说你这个活动去覆盖了多少的用户，然后你的这个产品的功能的月活跃用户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量级。数据驱动其实是在大厂必备的一个技能。第3个是主动连接，善用你的人脉网络，就包括校友啊、前同事啊、一些社交平台啊，去进行信息的收集和整理，同时去争取一些内推的机会。内推嘛，其实只是增加曝光的几率，但是朋友或者是内部的一些人员一个推荐的话，可能会在你的面试官或者 HR 那里天生就有一个开局的友情分。另外的话，要强调的就是背调岗位，
就是背调岗位其实是能避大坑的。就别等你面了几轮了，甚至说是可能已经拿到 offer 入职了之后，然后才发现这个是一个坑，这个其实是非常成本非常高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在一些定向职位的选择的时候，其实我们都会去找之前的同事或者朋友去了解一下这个团队的情况。那最后我想说，就是把每一次面试吧，无论成败都当做一次行业的认知和自我提升的认知。如果面试失败，其实不要着急去自我怀疑，因为毕竟内耗失败后的这个复盘其实更重要。再次未成功，其实并不一定是你的问题，可能还有很多不可控的外界因素。你只需要去不断的去努力去练习，最重要的其实是尽人事。好活当赏。以上就是我想说的，那德西你呢？我的话，其实你说了很多内容，就是我想讲的。那我结合一下，就是我目前的工作经历和雷区，给社招的朋友说一些我个人的看法吧。第一个的话，我觉得需要去重新估价。就是别再去纠结你自己的学校啊、专业啊是否对口这种事情，就过去就已经就是过去了。这些东西的话，可以通过工作经历去完全覆盖它。然后呢，去重新写一份自己的价值说明书。第二个就是跳板的思维，就是你要去明确，最好是能够明确你下一份工作是理想岗位是什么啦。然后呢，去倒推你现在评估你当前的这个岗位能不能去成为一个跳板跳得过去。就比如说有没有一些有用的 title 啊，有没有一些核心的项目的经验呢？这些是很重要的。然后的话，接下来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些东西，我称为打情报战，就是你要利用一切的人脉资源去获得有效的信息，对吧？就是你就是找贵人，对吧？用你的话就是找贵人。对，那个贵人相当的重要了，就是贵人可能就是那个动一动小手指，然后对你来说就已经打通了你的那条大门了，对吧？然后呢，还有你刚刚讲的，就是求职其实就是双向的背调，一定就是前期就去问相应的人，问好，发现他不是坑了之后，你再尝试去，不然的话你跳进去发现这个坑确实是如阿文所说，成本太高了。第四个的话就是你要去演习你的面试，因为你面试越顺畅，你显得越自信。然后呢，就针对不同的轮次，你要有不同的答题的逻辑和不同的表现的方式。比如说的话，可能有业务面啊、交叉面啊、主管面啊，还有 HR 面啊，对吧？还有一些特定的专业技能的，就还有那种什么，比如说像我可能还有语言面呢。对，还有一些技术的话，可能会要背一些八股文什么的。对，所以说这些专项技能的话，也要单独去做一些准备的。然后接下来就是做大量的模拟的面试，直到你能非常非常流畅的、有结构的去表达你自己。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准备的话，就也欢迎评论区或者是留私信给我们。就总结一下呢，就是今天我们想传递的核心的信息就是不要把进大厂当成是一门玄学，它确实是一门可习得的技术。你重点需要做的事情就是研究岗位的需求，去优化简历的描述，提前做好岗位的背调和反复的模拟面试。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用，请务必点赞收藏并分享给你身边正在求职的朋友。你的支持就是我们创作的最大动力。遇事不决怎么办？找找阿文与德西，我们下期见，拜拜。下期再见啦。